盘点五月最火的四首歌，第一首《下辈子不一定还能遇见你》。用尽所有力气，小心的爱你，唯恐弄丢你，一切来不及。第二首《半生雪》。数不完的阴晴换圆缺，半生风雪吹不散，花落世界的眼泪换不回，孤雁总要南飞，心事谁了解，唯有明月来相随，思念与我眉间有几分憔悴。第三首厚颜无耻。那关于你的曾经不想再去解释，厚颜无耻，我不愿穷追不舍，原谅我最后一次你的名字。那关于你的过去就该原地消失，厚颜无耻，我不愿穷追不舍，原谅我最后一次你的名字。第四首别错过。把你的心给我，把你的爱给我，这样我才能大胆尝试，有更多的把握。我要的也不多，你不要嫌我啰嗦，我只是十分害怕不小心与你错过。